这一座江南小城，最不缺的，就是纵横交错的河流湖泊。无论是蜿蜒辗转的吴淞江，还是穿城而过的娄江，亦或是烟波浩渺的阳澄湖，都影响着城市的性格。相比之下，近8公里长的妙晶河就显得普通，普通到它似乎理所当然地会被城市忽视，会被时代淹没，会被人们遗忘。然而，这条自西向东缓缓流淌的河流，从不遵照命运安排。2002年，看似普通的妙晶河闯进了人们的生活。清洁水源引进的管渠顺着河道前行，从此昆山将近一半的人口喝的水都与妙晶河水并行。窄窄的河道无法满足城市需求，于是人们在其左右又开挖了2条水路，3条水道，独特的岸泊形成了川字结构，无意间也为这片流域装扮了2处绿主。妙晶河从此时开始改变了样貌，同时改变的是数十万人的生活。然后，又是旁若无人、草长莺飞的20年。岁月总在酝酿着改变，岁月又总能抚平改变。不知不觉间，妙晶河所在的昆山城西，不再是以往凌乱的鱼塘和零星的田地。这片土地成为了世界上难得的以生态水系作为城市发展蓝图的案例。回望家乡，人们发现，近8公里长的妙晶河走过了源头的活水，走过了风雅的园林，走过了村庄、社区、公园和城市，走过了历史、生活、自然和文化。妙晶河沿线俨然成为这一整片区域生态框架的脊梁。况且这个生态框架还在不断生长。来自美国 Plat Studio 的设计师廖德轩，亦是妙晶河生态绿廊改造项目的主创设计师，认为妙晶河沿线现有的条件展现出的是一个富有自然美景和宁静空间的天然廊道。昆山自古就是著名的江南水乡，文化上、经济上与城市发展都是围绕着水系展开的。昆山城西的当代城市发展架构，我们可以将其当作成是一个延续传统水系的基理，一个很难得的依水而生的当代景观城市发展的范例。我们可以理解城西的框架基本上围绕着2条重要的景观轴线，南北向的轴线呢，主要是围绕着重要的市民核心的功能活动，东西向的发展着重于自然与城市生态的功能。2017年，妙晶河生态绿廊改造工程启动，一条自西向东的城市生态脊梁日渐茁壮。小河流承担起了探索城市生态和谐与建设的大使命。历3年改造，3条并行的河道岸泊得以修复，却不惧野趣。
流域范围内物种多样性得到极大丰富，城市森林得以延伸。水土涵养既符合本地气候特点，又契合人们观景需要。原本可望不可及的大片亲水腹地，如今生机盎然，容得下孩子们的嬉闹、旅人的休憩、市民的驻足、城市的意图。如今的庙津河沿线，河畔的金柳一样是夕阳里的新娘，水底的青荇也能在星辉斑斓里放歌。放歌亦无需悄悄，林间水边铺陈着露天的舞台，夏夜的市民音乐会算是一个最好的去处。林间架起的步道，引你在树腰与草尖上漫步。即便是最轻柔的建造，也尽量不打扰原生树木植栽的生长。人工建设在自然面前，始终保持着令人愉悦的尊重。穿路而过的小径，脚步如流水般顺势而下，转眼就似与钱里的祥鱼同行。出来或稍显陡峭，再走则妙趣横生。复杂艰难的施工，换来的是人们行进时的毫无阻碍。不知不觉间，脚步已穿越了车水马龙的城市干道。自然与生态也随河流一起丝滑地向城市中心流淌。水面零零星星点缀着些睡莲荷花，水边影影绰绰生长着些芦苇荻花，那是城市旧时水乡的模样。不知何时能撑一支长稿，向青草更清楚漫溯。青草满目皆是，鲜花也遍地盛开。庙津河沿线经此改造，既是昆山全新的风景，亦是梦里常回的故乡。庙津河在东西向生态廊道的层面，因为曾经作为从傀儡湖水源区引水的渠道，南北两侧建有顺堤河，生态价值保存得特别好。也因此在总体的策略上，最核心的部分，我们就是希望能够保存，并且进一步的提升它的生态功能。其次，我们期待它不只是一个单纯的生态景观，它也是一个可以让周边市民参与、一同生活的生态环境。因此，有限度的创造一些服务周边居住、教育、科研等不同的人群。我们希望它是环境中的一部分，这些场所尽可能的减少太张扬、太明显的人为介入的痕迹。最后，我们希望在周围的人群，不论是慢跑也好、散步、骑车或者是驾车，都能够很方便的使用这些空间。因此，我们在重要的路口设置了停车服务与进入的节点，并且利用下穿的方式，创造一个连续的慢行体系，与周边大的城市慢行系统做连接。以祖冲之路为界，庙津河生态廊道的建设被自然地分割成东西两线。东线大开大合，流水绿树与蔚蓝天空下的白云共舞，在视线里漫向看不见的远处，直到与城市的天际线交织相融。这里强调市民的可及性、参与性，亦有教育属性包含其中。儿童迷宫、科普水场专为孩子们准备，既有全新元素的加入，也有基于城市记忆的改造。生态廊道以一种极富延伸性的姿态参与到森林公园所建构的氛围中去，
极大丰富了这座华东地区最大的城市森林公园的物理边界，又因其与数以万计的居所仅仅咫尺之遥的距离，从而显示出前所未有的亲近。西线则是个充满探索乐趣的所在。相比现代园林造景意味浓厚的东线而言，这里浓密树荫遮盖下的妙晶河更像是一切的主角。阳光被树荫剪裁的斑斑驳驳投射到水面上，是一只只闪闪发亮的蝴蝶。河水依旧轻柔，几座上了些年岁的水泥桥不再供人通行，孑然横跨在水面上，像一道道回忆的彩虹。曾经粗笨突兀的管道装点成了野鹤闲云驻足的长廊，居民社区的对岸布置成了听书喝茶的广场。视线不再开阔，便在林间水边流连，间或的豁然开朗，又从心底里泛起惊叹。走进森林深处，随处可见像仪仗士兵一样高耸骄傲的树，像绿野仙踪一样曲折婉转的路，像斑斓地毯一样热情绚烂的花。行进其间，可驻足，可远眺，可倚栏观月，可凭水临风。从祖冲之路以东到博雅路东侧的游客中心之间，主要是服务南北以住宅为主的人群，并且与既有的森林公园动线体系搭接。主要的目标在创造生态的修复与教育以及家庭活动等功能。在空间的个性上，我们期待它是具有活力的，空间尺度比较大，可以容纳不同城市事件发生的场所。从祖冲之路往西到古城路之间，具有两个比较重要的层面。一个是这边已经比较接近傀儡湖，再往西的城市风貌就更为偏向自然与乡野。另外就是这段临近几个比较重要的科研行政机构，如何能在保存既有的生态环境之下，提供科研创新人群使用的场所。也因此这边的尺度比较小，我们希望这边的场所营造更偏重自然的体验。妙晶河的故事并未只在城西止步，河水继续向前，终于抵达繁华城市。那里忙忙碌碌，那里烟火人间，那里总是人们最熟悉的模样。妙晶河全流域的生态修复与改造还在沿着河水迅速延伸。很快，妙晶河全流域生态长廊就将全线贯通，一条极富延伸性与参与感的现代城市生态走廊，于是就呈现在每一个人的眼前。流经村庄与田野，流经曾经与未来，流经城市与繁华。妙晶河竟如这座城市一般，沉没时不沉沦，奋发时不蹉跎。它已然在城市里不可或缺。这条曾经普通的河流，正是世间绝大多数默默奋斗、努力成就自我与他人的普通人真实和亲近的写照。无数如你我一般默默无闻却努力不懈的普通人，正是成就这个伟大时代的中坚力量。
在这座城市里打拼的人们，请走一走这条新建成的妙金河生态走廊。走过的是俯拾皆是的葱郁美景，走过的是回忆闪现的浅吟低唱，走过的是奋斗不止的昆山之路，是红日初升其道大光的前途，是夕阳余晖下斜斜长长的影子，是孩子的欢笑，是恋人的依偎，是奋斗者的礼物，是城市虔诚的思考和始终昂扬的斗志。奋斗吧，为自己，为城市，为时代，为国家。奋斗者皆少年。